my eyes closed. Exactly 34 minutes after I pull out your driveway, you dial my phone. Your paper covered rock, a scripture covered Peter. Yeah, I'm cutting all my locks, and I'm changing my demeanor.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拆东西，我是阿石。可以看到我们后面换了新的背景，对吧？我们搬了一个新的办公场所，然后地址呢大概是在这个附近。想要知道详细的呢，可以去 PHW 线上店，然后看我们的发货地址，对吧？这期节目呢是给大家聊一个长测的半年之久的鞋。那么这双鞋呢，就是大家最关心的一点，对吧 ？Lightstrike 中底的衰减。这个衰减我觉得是你的表弟都知道了，对吧？你上二年级的表弟都知道了它是会衰减的。那么它衰减的到底有多厉害，以及这个全 Prime Knit 编织的鞋面到底表现如何，我们一起来一探究竟。鞋面上呢，其实我非常喜欢这个全编织的 Prime Knit 的袜套式设计，因为它针对不同分区做了很多的调教。那么它在半年的使用当中有哪些问题，有哪些优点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优点是它整体的脚踝部分包括脚背部分的包感觉，我觉得还是跟刚刚穿的差不太多，就一直属于那种比较紧致的状态。缺点的是什么呢？缺点是前掌部分它其实松弛的有点厉害，可以看我弯折的话，它前面的区域已经是很蓬松了，就这个部分是我们急停啊变向用的最多的部分，所以说它在一个耐久度的方面就不如脚背这部分，尤其是左右脚这两个发力区域，你看基本上就是跟那个七八十岁老人的那个皱纹一样，对吧？它整个皮肤已经松弛了。包括我在做这双鞋的体验节目的时候跟大家说过，这双球鞋非常贴合你的脚，有点皮肤的感觉。它其实就像皮肤一样的，像我们皮肤这样，哎，对吧？会有褶皱。像那么皮肤过了半年就有点这个叫什么松弛了，皮肤松弛，对吧？需要给它拉个皮。然后这是它的一个小缺点，就是前掌的框量会越来越大越来越大，你的前掌在里面会越来越晃动。然后鞋头部分这个保护胶呢，我觉得是有点用的，因为之前我被狠狠的刮了一下，可以看到前面这个部分有一道深深的刮痕，就这个对于你的脚面确实是一个保护的状态，只不过确实它的整个包裹性能包括抗拉伸性能是有下降的。对了，忘了说了，就是拍节目的今天24号，然后外媒呢有一张图片释出了，就是Next Level 的二代球鞋发布了。那么在这里先给大家做个小的预告，把图片放一下，然后呢再看一下这一双哪一双颜值更好看，喜欢这一双第一代的打一，喜欢这边第二代的打二，对吧？我们做一个小的调查。那么二代呢，它同样也是 Lightstrike 中底，只不过它的造型变成了天足那种篮球鞋的造型，然后中间这份支撑片的位置呢变了，所以说我觉得它的性能应该是不如一代的。那么这是相同的一个系列对比哦。那么这个 Lightstrike 中底呢，首款搭载的篮球鞋，对吧？ Lightstrike 第一个是什么？轻，它确实非常轻，这个43码的你看做的时候随便这么抛，所以说它轻就代表了它不耐用，因为它整个材质的密度不是特别大，那么密度不是特别大的情况下呢，就很容易被踩实。那么一开始这双鞋上脚，其实我给它的就是点赞还挺多的，对吧？后面呢有种 QQ 认认的感觉，前掌呢比较硬，但是很贴地，启动感觉很强，然后整体的宽度做得很大，对于你脚踝的一个稳定性，包括它的一个整体的承托性都是很到位的。那么穿着时间半年以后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一圈 Lightstrike 中底上面有多少的褶皱和纹路，前掌部分呢呈一个就是下从下往上走的褶皱，下面受的压力要比上面大，然后外侧部分集体的地方呢充满了横向的纵向的菱形纹的褶皱，因为它承受不同区域不同方向的来的力量，所以说这一部分是最惨的地方。然后后跟部分呢会好一点点，但是呢整体也是一个越变越硬的过程，它会感觉里面是实心的，刚开始拿到手的时候感觉里面是那种有空气的成分在的，对吧？因为发泡材料嘛。那么踩了半年以后呢，这个鞋里面的空气基本上被踩没了，就鞋中底的空气踩没了，越来越实，越来越实，就跟你买一个那种什么蒸蛋糕，然后你嘣一下把它拍扁，然后那蒸蛋糕里面的空气没了，它就变成一个馒头或者说面饼一样的东西了。所以说这个 Lightstrike 中底呢，确实是不能给一个非常好的好评的。那么现在我穿它只能出街，
就是打球的话，他的缓震要求已经完全匹配不上我快160斤的体重了，所以说这是他 light strike 中底最大的一个问题。基本上半年之内，或者说3到4个月，如果你打球比较频繁的话，他就会跟你说再见。那么接下来很相对比，先说在外地，他的外地确实给我非常大的惊喜的，因为这段时间我也打过沥青场地，但更多的是在木地板和那个塑胶机上打，但是他的纹路真的是非常的坚挺，不管是外面这一个深黄色的人字纹，还是说里面这个浅黄色的生胶底，全部都没有磨损的特别严重的现象，只有在一个地方，就是在我们变相急停区用的最多的内侧，它会有一点点的这个纹路被磨损掉了，但是整体的后跟区域包括外侧整体的纹路全都没有丢失的部分，就是没有说完全磨平的状态，这在我半年的这个体验当中，我真的很想把它磨平，但是我做不到，所以这个外底是我最要提出表扬的一个地方。那么说到外底要给一个大好评，那么二代能不能给好评呢？刚刚问了一下大家颜值和这个造型设计，对吧？那么在性能上，二代它用了天足的底，那么大家就很容易联想到 BYWX 上面那个橡皮擦大底。是的，我觉得 Next Level 2很有橡皮擦大底的特性，而且还我觉得价格应该也是1400多的这个档位，所以说它到底值得推荐吗？那我们来做一下横向对比。首先我们来对比一下穿着时间更长，同样也是旗舰级产品的哈登2。哈登2的 Boost 的现在我摁一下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对比。然后你再看一下穿着时间比它还要短的 Next Level 它的中底的一个摁下去的对比。基本上就摁不动了。然后我两只脚分别左脚哈登2，右脚Next Level 在地上踩的话，明显感觉到这个一就是 Q 弹软韧，然后这个呢就是踩实了的一个高密度中底，对吧？它就是硬硬的，真的硬。那么我们在纵向对比下，同样是今年的签名鞋旗舰哈登4的话，同样是 Last Track 中底。当然也有朋友跟我发私信说，钟大师你到底做不做哈登4的长测？我回答的是暂时不做，为什么？是因为我已经在很长时间穿着这双 Next Level 了。那么这双穿着了一个多月的哈登4，它的 Natural 中底，我问一下你们感受一下这个形变，对吧？其实还是有那种韧韧的感觉的，它里面可以摁下去，是有个框量的。那么这双 Next Level 呢，直接就是一摁到底，对吧？一站到底。但说这两双都是原价买的，我原价买过好多这种跳水的鞋，真的好难受。比如说这双。我知道你们弹幕要说是哪双鞋的，对吧？原价买的，大家说600多现在买这双鞋到底值不值呢？600多我可以买 PG3，我可以买米切尔1代，我可以买我可以买这么多鞋。那么在这个横向对比来说，就算是我买双哈登2，我加点钱，性价比也要比它高。那我们再换个角度来看一下它性价比到底高不高呢？这双鞋其实跟这双 Adapt BB 一样，都是两个品牌对于无鞋带篮球鞋的一个尝试，它是属于一个次时代的作品。那么这个作品它1499打折到了600，我觉得在于篮球鞋历史意义和阿达斯的创新精神上来说，它是值这个价的。那么我们再往前面推10到5年，耐克出轻质篮球鞋，对吧？阿迪达斯随后便推出了这一双 RD Zero， 也是轻质篮球鞋，这个才200多克。所以说这个两双鞋我觉得跟现在的这个 IWBB 和 Next Level 一样，都是代表了下一个时代的尝试作品，只不过还不那么成熟。所以说站在这个角度来说，我觉得这双鞋600多的价位是比较有性价比的，然后你出街和实战都要的话，这个600块钱对你来说是合适的。那么它的二代你觉得香不香呢？对吧？有人说打扰了，对吧？有人说橡皮擦大底再见，起码这双还耐磨，这样看起来的话它又是还算香的。所以说至于怎么选择，大家穿过的 Lightstrike 中底有什么感觉的话，也可以在弹幕和评论当中跟我来讨论一下。另外这期节目呢，三连投币点赞转发支持，评论当中抽出一位送出这一件。好了，我们本期节目呢到这。